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风铃情感频道。您的点赞和订阅是我更新下去的动力，谢谢您。未婚妻甘愿被我弟压在车里的那刻，我决定不舔了，于是取消婚礼，停掉他的副卡，撤走投资，更把他请出了我的房子。他临走时高昂着脑袋，眸光清冷，宋怀，以后除非你下跪道歉，否则休想再见到我。后来我当着媒体的面宣布结婚喜讯，他却醉酒把我堵在门口，眼神卑微，回来吧，我改。离念，把衣服穿好出来，我敲响车窗玻璃，语气有些颤抖。黑暗的车库令人感到压抑沉闷，车内相拥的两人分离，我弟弟扶着他的手从后座钻了出来，嘴角上扬，有些得意。哥哥，你不要误会，是小念说有些头疼，我帮他按摩缓解一下。他的语气轻飘飘，将离念推到我的怀里。哥，你不会真的生气了吧？小念是我嫂嫂，我本来就应该爱护她，要怪就怪我没有边界感，你可千万别怪她。我看到自己未婚妻被吻花了的红唇，心中五味杂陈。这个被接回家不久的私生子弟弟，除了家产，就连女人也想要跟我抢一抢。我冷声开口，你可以走了。而靠在我怀里浑身酒气的离念，这时候都忘不了替他说话。宋怀，你不准凶她，要不然我再也不理你了。弟弟嘴角再次上扬，从兜里慢慢拿出一个崭新的车钥匙按响，那我先走了。哥，帮我谢谢小念送我的新车，我很喜欢。他故意在喜欢两个字上加重，似乎意有所指。我又怎么可能听不出来他的炫耀。离念是我的青梅初恋，心尖上的白月光，我追了他十年，宠了他十年，明明是快要和我结婚的女人。我将离念拖上我的座驾，发动车，没说一句话。车开到半路，他迷迷糊糊靠在座椅上，语气有些心疼。你弟弟宋金安一个人在外面受了这么多年的苦，现在好不容易有个家，你就不能对他好点吗？我依旧没说话，手紧紧握住方向盘。他睁开了眼睛，声音越发冰冷，让他进公司，你亲自带他，否则就不要结婚了。一道刺耳的摩擦声响起，我将汽车停在了路边。宋金安不过是一个小三生的儿子，他的出现气得我妈病情加重去世，而我爸仅仅在葬礼过后的第三个月就把他接了回来。这些事离念都是在指导的，如果是别人根本没胆子跟我说这样的话。我烦躁地揉了揉眉心，闭上眼，全是他和他在车里忘乎所以的画面。这些年我太宠他了，他似乎已经忘记自己还是个家道中落的千金小姐。我俯身靠近他，他那两条修长白到反光刺眼的双腿明显僵硬了一下，而我只是解开了他的安全带，指了一下车门。那就不结婚吧，所有东西我让人打包给你送去，现在请你下车回自己家。他长腿微抬，坐正身子，轻笑一声，还吃上你弟弟的醋了，不幼稚吗？我的视线落在他脖子上那一条蓝宝石项链，3000万是我妈在世时送给他的，而如今他却刷我的卡给那个私生子买各种奢侈品，甚至送了一辆300万的豪车，理由为补偿这些年亏欠弟弟的部分，真可笑。我打开车门跨了出去，绕到离念的副驾将他拽下来。在他错愕的神情中，我取下了蓝宝石项链，这是我妈留给我老婆的，既然我们不结婚，我就先收回来了。婚礼我会联系人取消，之前发出的喜讯我会让公关公司来处理。我现在给你打车，离念的神色淡淡，并没有丝毫动容，好像笃定了是我在闹脾气。宋怀，希望你不要为了今天说的话后悔，以后想要见我，除非你跪下道歉。他声音慵懒，带着几分冷意，转身招下一辆出租车，头也不回地走了。我知道离念其实挺虚荣的，他享受被爱，被围在人群最中间。在我弟弟回来之前，他也曾多次和男明星模特走得很威胁过，结果每一次都被他拿捏，最后我不得不花重金买照片压下新闻。他说自己从来没有走过心，只是花了点钱找得无聊消遣。但看到他和宋金安缠绵的那刻，我突然很想问自己一句，这辈子自己是不是非娶离念不可？我明明拥有了一切，却偏偏在爱情上像个卑微的乞丐，一次又一次让他有恃无恐地伤害我，不值得，对吗？我摇了摇头。茶要泡开了才好喝，人要想开了才好过。回到别墅，宋金安跪趴在我父亲脚边帮他捏腿，他抬起头和我对视，
扯出一丝意味不明的笑。爸爸，哥哥回来了，你千万不要骂他，他没有打我，脸上的伤是我自己不小心摔的。哥哥对不起，因为我的出现害你和林念姐姐吵架，可是你怎么忍心把她一个女孩子丢在路边呢？宋金安左脸上有一道明显红肿的五指手印。我不由觉得可笑，他是真的对自己够狠。我父亲脸上已经暴跳如雷，他站起来走到我面前。宋怀，你是有多恨你弟弟才会下这么狠的手啊？你简直自私自利，不可理喻，他在外面受了这么多苦难，还摊上你这么个哥哥，你现在给他道歉，否则我没你这个儿子。宋金安站在后面对我挑了挑眉，动了动嘴唇，无声地说了两个字，废物。我上前一步，抬起手朝着宋金安的脸上来了一拳。他踉跄了几步，跌坐在地上。想要道歉吗？把脸伸过来让我打个爽，我再考虑慢慢给你道歉。宋金安眼眶红了，装作害怕发抖，哥哥，不要，不要打我了，我不知道自己哪里错了，我给你道歉可以吗？对不起，我爸炸了，把宋金安护在身后，反手给了我一拳。混蛋，你再敢动我儿子一下，我马上报警，滚。他护着宋金安连声安慰，金安别哭，爸爸给你做主，你想要什么爸爸都给你。宋金安苍白着一张小脸，眼泪鼻涕横流，在我父亲怀里痛哭。我咬着牙拿上外套转身就走，免得站在这里耽误了他们上演父子情深的大戏。漫无目的地转了一圈，最后选择回了公司。偌大的办公区里有一盏灯还亮着，我不动声色地走近，眼前一个扎着丸子头的女生噼里啪啦地敲打着键盘，她似乎想到什么委屈的事情了，鼻尖微红，眼泪顺着白软的脸颊滚落，一点也没有察觉到旁边的我。我轻咳一声，她慌乱地站起来，宋总你怎么来了？看了一眼表，晚上十点半，收拾东西下班吧，我让司机送你回家。她忍不住吸了吸鼻子，止住眼泪，嘟起小嘴，好像想说什么，最后低着头软软说了句好，推门进了办公室。我坐在沙发上松了松领带，点开手机，里面有许多未读短信。父亲，你不要太过分了，以为欺负你老实单纯的弟弟就能多分点财产吗？只要我活在这世界上一天，我就护着他一天。宋金安，哥哥，你打得我好痛啊，林念知道后马上就过来照顾我了，他现在在我房间，要不要给你打个视频？我关掉手机，想到以前喝酒喝到胃出血住院，林念也没有来看过我一眼，真是没出息。突然办公室门被敲响，去而复返的女孩小心翼翼探出头，举高手中的小蛋糕，脸上有些绯红。宋总，听说今天是你生日，这个小蛋糕本来是我的宵夜，现在送给你吃吧。生日快乐呀。我愣了一下，今天确实是我阳历生日。以前林念觉得麻烦，因为阴历生日的日子每年都在变，所以我一直过阳历生日。我本想拒绝，女孩却眨巴眨巴眼睛，期待地望着我。她坐在我身边，点燃了蜡烛，将蛋糕推到我面前，许愿，以前的愿望都是希望能和林念在一起，长长久久。而如今，我叹了一口气。她歪着头，一脸疑惑。我正准备找个借口敷衍过去，电话却响了起来，林念的专属来电铃声。我好像已经能猜到她会说什么了，索性没有接。电话也没有再响，像他那么高傲的人绝对不会打第二通电话。江念念，面前这个被我叫到名字的女孩紧张地站了起来，困惑又害怕地看着我。现在回去收拾东西，明天陪我出差。我记得这个女孩，曾经我喝醉酒倒在了办公室里，清晨醒来的时候，我发现自己的脑袋枕在一双长腿上，而眼前的女生瞪着圆圆的大眼睛，像只小奶猫一样注视着我，他的手里竟然还握着手机。我猛地站了起来，要他删掉照片，马上去辞职，作为补偿我会给他100万。他摇了摇头想要解释，我却没有给他这个机会，直接打电话通知了人事。后来才知道，那天是我自己喝醉了之后把他当成了林念，在他腿上睡了一整晚。他举手机也是在给我点早餐，临走时更没有拿那100万。知道来龙去脉之后，我让人事把他请回来。今天意外地看到他哭着鼻子在加班，估计是有人刻意在刁难他。江念念听后表情有些茫然，更多的是开心，乖巧地点了点头，甜甜地说了声好。第二天，我和林念取消婚礼的事情上了各个新闻的头条，
而此时的我已经带着新助理在机场候机。这个消息还是被许多人知道了，机场涌进许多记者，江念念害怕地躲在我的身后。本来很正常的关系这样被他一弄，搞得就像故意心虚了。有眼尖的记者提问，何黎念小姐取消婚礼是因为宋总你另有新欢了吗？我烦躁地挥了挥手，只是对着摄像头淡淡说了三个字，厌倦了，厌倦了。在无数次和他争吵中的那些猜疑，害怕他会去做些没有底线的事情，然后在午夜梦回里一次又一次说服自己去相信他。我那么多年提心吊胆的害怕失去他，我厌倦了这样的自己。飞机落地之后，电话开机的瞬间，黎念的电话打了进来。我被他的声音吓了一跳，宋怀，厌倦了是什么意思？现在立刻马上带他到我面前解释清楚。我声音冰冷，不要大呼小叫，很刺耳。难道你以为我之前说的话是在开玩笑吗？电话那边的黎念沉默了一瞬，你说我的声音很刺耳？宋怀，你到底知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？你答应过要给我举办的世纪婚礼，现在都花了那么多钱出去，你说不结就不结了？新闻上躲在你身后的那个女人是谁？是你故意找来刺激我的，对吗？我反问他，那你知不知道自己和宋金安在车里做了什么？你坐在他腿上，扣住他的后脑勺，疯狂激吻，如此热情的时候，是不是也忘了你和我就要结婚了？黎念，你真让我觉得想吐。说完我直接拉黑了他的电话，没有像以前那样觉得心痛到难以呼吸，反而说出来之后有一种释怀。爱情里最不该缺失的责任感、安全感、忠诚，他一样也没有给到我。身旁的江念念一双明亮清澈的大眼睛正瞧着我，注意到我的视线之后，他双手紧张握紧了手中的挎包。那个，我视力有些问题，有时候会耳鸣。我没有回话，他尴尬地四处张望，脸上有些焦急。对了，宋总，我们来国外的工作日程安排你给我说，我好记下来准备。我将地址和电话交给江念念，没有具体的工作日程。我来国外是为了给我父亲寻一个养老的地方。突然想起那个家里有表演型人格的绿茶弟弟，果不其然又在朋友圈发了动态。在阳光下，他陪着父亲喝茶，两个人脸贴脸合影。在外面流浪那么多年，终于等来了和爸爸的亲子时光，好幸福。我笑了。他不会真的以为只要哭哭唧唧博点女人和老头的同情就能和我争吧？在国外的事情很快就办好了，我却不想那么快回去，于是让江念念安排一下行程。没想到他直接拉我去跳伞。高空之上，他对我兴奋一笑，酒窝在脸颊若隐若现。宋总，如果害怕的话不要勉强自己。我不由想起了黎念，圈子里的人都知道我对他的爱有多疯狂。他惹得我心情不好时，我总喜欢拿钱砸一场飙车比赛，生死时速里我都不曾皱一下眉头。为什么现在心脏剧烈跳动，血液澎湃，根本不想去看机舱外的天空？原来在我潜意识里是那么害怕死亡，可偏偏为了他多次丧失理智，在阎王爷的生死簿上反复横跳，真可悲。江念念好看的眉头微微皱起，抬手温柔地帮我擦去额头上的汗。下一秒，他和工作人员商量取消了这次的活动。坐在酒店的私人海滩边，我对江念念道歉，不好意思扫了你的兴。其实看得出来他很期待。他递过来一杯饮料，鼓起了腮帮子，鼻子哼哼，放心，我会替你保密，恐高又不是什么丢人的事情。不过选择拒绝并不意味着放弃了追求梦想、爱和欲望，而是为了更好地保护自己。他的声音软软糯糯，就像那小孩装成大人在讲道理，我哪能听不出他话里的关心。于是抬手揉了揉他脑袋，他却下意识抓住了我的手，指尖触上他的温度，他的脸颊、耳尖迅速染上了烫意。我移开自己的目光，可整个人被他身上淡淡的香气缠绕着，心跳漏了一拍。回国之后，我询问他要不要继续做自己的助理，他小脑袋晃得像拨浪鼓似的，宋总，我担心黎念姐姐会误会，所以抱歉了。最后她离开的时候对我笑了笑，带着点哀愁。我知道她在怕什么，可是我也知道除了自己没有人相信我是真的放弃了黎念。离开公司几天，没想到宋金安顺利进了公司。他坐在会议室的最前面，风光无比，
而黎念穿着黑色小外套，耳朵上是昂贵的钻石耳环，闪闪发亮，美艳动人。此刻的她侧身站在宋金安的身边，嘴角挂着妩媚的浅笑，正和他说话。众人看到我的到来，整齐地站了起来。他指紧宋殿，一面衣使我杆子，接眼至可加信藏单柱。我双手插都看了他一眼，分担工作，就你这副小身板，到了床上能支棱起来吗？他的面色瞬间变得苍白，红了眼眶。哥哥，你想骂我就骂吧，随便羞辱我吧，我知道你心里很难过，只要骂我你能出气，我愿意被你骂。黎念复杂地看了我一眼，够了，宋怀，你不要每次见面就欺负他，你能不能有个哥哥的样子？上次你打了他一巴掌，他头痛了三天，你连句关心都没有。说罢，他把流泪的宋金安抱在了怀里。我心里觉得很无语，没想到黎念会对这种男人感兴趣，跟个娘们似的，天天碰到就知道哭，像全世界欠了他一样。我一把将他从黎念的怀里拉了出来，你们先出去，我有话单独和他说。黎念欲言又止地瞪了我一眼，和众人退了出去。宋金安耸耸肩，不屑，说实话，你心里很痛吧？黎念这么护着我，你说他要是最后嫁给了我，你会不会疯掉啊？你知道吗？爸爸已经答应要给我股份了，到时候我再娶了你的白月光，你估计都没有脸待在公司了吧？不，这些都还不够，我要夺走你的一切，因为这都是你欠我和我妈的。我一把抓住他的领口，一拳揍了过去。欠你和你妈的，挺会狗叫，再多叫几声试试，巴掌最适合你这个宝宝体质了。说着又是一拳。你觉得我不敢在公司对你动手吗？我宋怀有能力站在这里，不是你这个无知平庸低俗的傻缺能理解的。刚走出去不久的众人听着里面痛苦的嚎叫声，围在办公室外面纷纷小声议论，不时拿手机拍照。只有黎念快步走了进来，紧紧抱住我的手臂，住手，宋怀，你又在发什么疯？宋金安见到黎念，吐出一口包着牙齿的鲜血，跪坐在地上哭得泣不成声。我不知道哪里得罪了哥哥，他像疯了一样无缘无故就打我，他挡不住我暴怒的手臂，而是选择站在了宋金安的面前，扬起脸闭上了眼。这一刻我心里竟然有些说不出来的难受。黎念，我们这么多年到底算什么？这一巴掌我迟迟没有落下去，像个泄气的皮球歪坐在椅子上低声，黎念，你一定要保他，对吗？他拿起纸巾帮宋金安擦着嘴上的血，冷了脸，宋怀，这次你必须道歉，有时候答非所问也是一种答案，我也不会愚蠢的再问一次。我落寞地站在外面点燃一根烟，一道熟悉的背影闯进我的视线中，此时的江念念比我更加落寞。他双手抱好大一堆资料，埋低脑袋慢吞吞地走出公司。你怎么回事？江念念没好气地瞪了我一眼，雾气朦胧，委屈地撅起了小嘴。我就知道要被你未婚妻赶出去，都怪你。我被他此时的样子逗笑。别走了，他已经没资格开除你了。江念念请我吃烤肉，说是为了感谢我。他把菜单递给我，我点了一打冰镇啤酒，店员看了眼我们开口，现在有活动，情侣到店拍下接吻合影送酒。说完，江念念抬头打量了一下我的表情，伸出手掌晃了晃，小声地说，不是情侣。店员见我没说话，对我使了个眼神，牵个手也送。江念念又准备解释，我却握住了他的手。店员举起相机咔嚓一声将拍立得照片递给我，大喊，九号桌情侣，送两瓶啤酒。他的耳根染上一道红，轻轻松开了我的手，就连与我视线相交都闪烁着异样的光芒。我低头，他给我加肉，我抬头，他给我添酒。一顿饭我们两个人都没有讲话，气氛却没有一丝尴尬，反而默契的就像两个认识了很久的朋友。在我喝到第四瓶的时候，他抢过我的杯子，脑袋晃得像拨浪鼓。我让司机送他回家，他轻轻地嗯了一声，上车之前几步一回头看了好几次，那双可爱的眼眸里隐藏着难以察觉的情愫，欢喜不舍。我回到自己家时，黎念已经坐在沙发上睡着了，他听到关门声才缓缓睁开眼。去哪了？我脱掉大衣外套径直去了洗漱台。没一会他追了进来，拽过我的衣领，宋怀，你和那个女人，认真的。他的声音冰冷急促，将一张照片狠狠摔到了我的脸上，飘落在地上的是我和江念念的拍立得合影。
他显然翻了我的衣服。我爱了黎念十年，几千个日夜，为了他，就连多看其他女人一眼都觉得是背叛，更别说牵手、拥抱，甚至接吻。我已经不懂得如何和女人相处，可他混迹在各种类型的男人之间，享受追捧。我和江念念牵个手都会心跳加速，大脑空白。那他呢？简单的刺激都无法让他有感觉。我甩开他的手，蹲下来捡起照片。我喜欢他，这句话不仅仅是为了解释，更是在对自己说。林念愣了一下，慌了手脚，从后搂住我的腰。感受到他探进来指尖的温度，我烦躁地掰开他的手。结束了，林念，他一瞬不瞬地盯着我，那双眼睛里没我看不懂的情绪。过了好半天，他光脚朝卧室走去，轻轻从嘴里吐出一个字，做我没有理会，重新拿起大衣，穿好鞋。他倚靠在卧室门口，双手交握在胸前，似乎做出了一个很艰难的决定。宋怀，我会把该删的都删干净，包括你不喜欢的宋金安。你把那个女的也删了，开除她，我们的婚期还是如期，可以了吧？结婚，那之后呢？以前总是很憧憬和黎念的婚后生活，甚至连孩子的名字都想了好几个。现在想想，其实挺没劲的。见我陷入沉思，他走上来勾住我的脖子，燥热的身体骤然贴近，眼里的欲望明显。他的吻渐渐靠近我的唇，我别过头，他尴尬愣在原地，似乎不甘心般扳过我的脸。宋怀，你是想要我的，对吗？我想到那些画面，忍无可忍地推开了他。你什么意思？他重重撞到墙壁上，咬唇，气红了脸。我掏出手机，点开相册，播放视频。那一天我出现在车库，看到他和宋金安缠绵，不是巧合。在这之前，他和他就被我的人拍了下来。这个视频我看了很多遍，每一遍心里全是密密麻麻的痛，到最后好像麻木释怀了。黎念接过手机，只是看了一眼，颤抖着删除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那天他因为你的冷漠哭得很伤心，我只是想安慰他。安慰需要缠绕到这么紧吗？我自嘲地摇了摇头。需要你压低声音隐忍痛苦和欢愉吗？他垂眸，声音沙哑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事情会变成这样。我没动，他拉住我的手腕，脸色已经变得苍白。他在怕，怕我离开，甚至开始胡乱地吻在我身上。我举高手臂，扬起手掌，眼看一巴掌就要抽到他的脸上，他却闭上了眼。黎念轻轻抬头，等待着我的耳光落下，眼泪无声滑落。我紧紧抓住了他的手臂，恼怒地把他拖出了房子，滚！这辈子我都不想再看见你。他好像在门后哭了很久，又好像在敲门。我洗完澡回到卧室，戴上耳机，很快就睡了过去。第二天一早打开门，黎念还蹲在那里。我大步跨了出去，就像没看到这个人一样。来到公司，江念念坐在工位上，手托着下巴，不知道在想什么。见到我，他站起来，笨拙地翻出一份报告递给我。宋总，我接过报告，让他跟我进办公室。他乖巧地跟在身后。你这份报告除了开头、中间、结尾不怎么样，整体上还是有模有样。他一听，脸颊微鼓，语调低落，那我再修改一下。不用改了，你不适合这份工作，我很认真地说。他委屈地转过半边脑袋。嗯，知道了，我现在就写辞职报告。我这里还有另外一份工作比较适合你。我突然伸出手捏了捏他的脸蛋，当我女朋友。他抬手握住我的手掌，目光交汇，他仿佛在怀疑自己是不是听错了。我温柔地将他揽入怀中，他身体在颤抖，头却靠在了我的肩膀上。我说，当我女朋友。话音刚落，办公室被人一脚踹开。我爸牵着宋金安的手闯了进来。你个白眼狼，居然想把我送到国外养老，我死都不会去的。好几个保安跟在身后，无可奈何的一个劲地对我道歉。我烦躁地揉了揉眉心。有意思吗？公司本就是我外公的，我妈死前已经跟你离婚了。我看了一眼宋金安，你出轨净身出户，不记得了吗？我父亲挺直腰杆，那又怎样？25%的股份给金安，我就走。我勾起嘴角笑了。几十亿，一张嘴就想要，凭什么？宋金安扑通一声跪了下来。哥哥，我给你道歉吧，对不起，我知道我的出现让你受到了很多困扰，你就原谅我吧。父亲扶起他，不要道歉，你不欠他什么，是他对不起你这个弟弟。宋金安脸色苍白憔悴，
眼神决绝，死活不愿意起来。他转而求到了江念念身上：“我认识你，你就是哥哥的新欢吧？能不能帮我求求他？我不想因为自己的原因让他和爸爸的关系闹得这么僵。”江念念往后挪了几步，小声嘟囔：“别装无辜了，累不累啊？”这几句话我听到耳朵都起茧子。要是真想道歉，赶快消失不是更有诚意吗？他愣了，眼泪汹涌，看起来更受伤。可江念念翻了个白眼，躲在了我的身后。好了，保安，把他们请出去。宋金安站起来走到我面前，压低声音：“绿帽子戴得舒服吗？你信不信只要我稍微使点手段，江念念就能像林燕一样爬上我的床。”我重重一脚踹在他的小腹，他跪在地上捂着肚子，蜷缩成一团在哀嚎。开口闭口要道歉，那就好好先跪着，别在这里阿巴阿巴叫。说着我又是一拳揍到他的脸上。无坚不摧的厚脸皮震得我手麻，江念念细心地捧起手给我吹气。我爸在旁边气得跳脚，不停叫嚣。我甩给他一张卡，轻笑：“要么收钱去国外，一辈子不要回来，要么护着你儿子到死。”我慢慢跟你们耗。随着我的三声倒数，父亲的脸色青一阵白一阵。好，你够狠。最后他咬牙接过了卡，转身离开。我其实一点也不意外，父亲最爱的人永远都是自己。在地上爬不起来的宋金安有些不敢相信父亲的选择，爬了几步怒吼：“爸爸，你不能这样，你怎么又丢下我？你说过不会。”我挥了挥手，保安将他抬走。办公室又只剩下我和江念念，心中有些难过，这个陪伴我长大的男人虽然自私，但我从来都没有像今天这样对过他。我妈去世前，她牵起我的手哭着说，这辈子最后悔的事情就是选择父亲。她最后没来参加葬礼，更没有流一滴泪。她说爱让她成为了奴隶，任人驱使，无法逃脱。其实她在纸醉金迷中浮浮沉沉，理智早就被吞噬，真正囚禁她的是无穷无尽的欲望。根本不配提爱这个字。要吃烤肉吗？今天破例让你多喝一瓶酒。江念念细白漂亮的指尖拉了拉我的衣角，眼眸乖软。我点了点头，好啊。真是有些累，从宋金安出现的那一刻开始，我就在布局，他的一举一动都在我掌控之中。显然是我高估了他的实力，除了用一些卑微的手段博得媒体的同情，打了几场舆论战以外，其余的通通不堪入目。唯一差点让我崩盘的意外是黎念。不同于黎念给我的感受，和江念念交往的这段时间里，我觉得很心安。他的小脑袋里装了许多奇奇怪怪的，以前我并不能理解的事情。下雨时明明有两把伞，他会悄悄藏起一把，只为了我能在雨中护着他。明明想要逛街时牵手，却非要说自己眼睛进了脏东西，看不清路。就连自己本来也没有工作，还找了许多借口留下来陪我加班。我有些沉醉了，也许爱一个人本来就是情不自禁的想要靠近，每一次触碰他，心跳似乎都难以控制。我好喜欢这种感觉，喜欢他清甜的双唇，每一次都能勾得我面红耳赤，仿佛随时都有可能失控。我不想要任何人出现来打扰我们，可偏偏总有人那么讨厌。和国外客户用餐结束后，我被蜂拥而至的记者堵在了门口。我耐着性子回答了一堆乱七八糟的问题，最后一排的记者挥了挥手：“宋总，近期拍到许多你和新女友亲密的照片，是不是像传闻说的那样？”好事将近，我思忖片刻，正准备回答，黎念带来的保镖赶走了记者。他戴着黑色墨镜，面无表情，聊聊车后排，空间沉闷。玩够了吗？就当扯平，我不想等太久。我看了他一眼，摇摇头。我和你不一样，看不透他墨镜下的眼色，声音却有些颤抖：“宋怀，我们整整十年，你之前的承诺要反悔了吗？你想玩我让你玩，结婚之后我也不阻止你，哪怕你找十个。别说了，你知道我从来不拿感情开玩笑。”我常常吐了一口浊气，也许人生来就不一样，我的心只装得下一个人。说完我打开车门，他别过头，轻轻抓住了我的手，一滴眼泪从他眼角滑落。可以不要为难我爸的公司吗？我和他心里都很清楚，如果不是我的偏爱，他父亲的公司恐怕早已撑不住。不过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即使没有我无限制的副卡，黎念家里的钱也够他生活一辈子了。当然不会像以前那么好，
可也不会变得很苦。我语气从容，没有为难，想要合作，公平竞争就行了。他无力地松开了手。晚上，我坐在沙发看了无数次手机，江念念还是没有回复我的信息。我心中有些担忧，穿上衣服准备去找他，结果拉开门，黎念醉醺醺地扑了上来，声音勾人：“老公，还在生气呢？回到我身边吧，你不喜欢的我都改。”我烦躁地推开他：“滚！”他从后面死死抱住我的腰：“你不要急着走，说不定江念念现在已经在宋建安的床上了，他可最会勾引女人。”我终于忍不住扇了他一巴掌，冷声道：“他在哪？”他捂着脸又哭又笑：“要是他和我一样，你会选择他还是我？”我已经彻底慌了神，油门踩到底，心里的怒气止不住沸腾。来到宋建安租的房子，楼下围了许多又高又壮的混混，他们满臂纹身，脸上凶神恶煞，我不用猜也知道肯定是宋建安请来的。我下车二话不说掏出支票：“要多少钱？给你10倍，全部给我滚。”这群混混有些发愣，为首的黄毛走出六亲不认的步伐：“你是什么人？”我懒得再废话，直接冲上去就开打。花了那么多钱参加专业格斗培训，打着几个混混用点脑子就行，可是他们下手的力度角度都非常狠，我闻到了嘴里的血腥味，仿佛也听到了江念念的呼喊。在我倒下前，我看到了许多辆警车和到处乱窜的混混。醒来之后已经是第二天早上，江念念坐在身侧一眨不眨地看着我：“你没事吧？”我扶着桅杆坐了起来，他摇了摇头，泪花在眼睛里打转：“对不起，我哥哥的人好像打断了宋金安的腿，那些混混是江念念哥哥的手下。”他急着解释：“我哥不坏，他做的正经生意，经营了许多酒吧。”我沉默不语，想起那个赫赫有名的地下教父江湖。他不知道你是我男朋友，他支支吾吾地拿出一张名片，他说他欠你一个道歉，有任何事可以找他。我揉了揉他脑袋：“你没事就好。”黎念站在门口没有敲门，就这样远远地望我很久。终于他走过来低声道：“宋怀，你等了我10年，我也可以等你。什么时候腻了就回来。”江念念紧张地抓紧我的手，不满地嘟起嘴巴：“想得美。”我反握住他的手，对上黎念的眼神：“不会腻，我会躲过所有新鲜感，死循环地去爱他一个人。”他笑了，带着几分自嘲：“没关系，时间会证明一切。”宋金安坐着轮椅被送进了监狱，我去看了他一眼，他满脸憎恨，嘴里全是难听的话：“宋怀，你爸根本不爱你，你最爱的女人也不爱你，你就是个不被爱的垃圾。等我出来，我会证明给你看，我被你抢走的人生终究还是我的。”我淡淡笑了：“你这身板好好在监狱里锻炼一下，装得这么柔弱可不是件好事。”他直接破防，又是铺天盖地一顿骂：“无所谓，以后该他吃的苦绝对不会少。”走出大门，天朗气清，江念念站在车门边朝我招手，一蹦一跳的像只可爱的兔子。我快步走向他，越来越快，我跑了起来，想要去靠近他，去拥抱他。在这个复杂的世界里，爱与被爱都不如相爱，遇到一个相互喜欢且三观相同的人真的很不容易，不亚于一次人生的救赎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，谢谢大家。